角形水箱护罩，快速奔驰公路 ，Toyota 旗下 SUV 全球热销，但受到车用零件短缺、造车成本不断上升影响。总代理和泰车表示，日本原厂已经无法完全吸收成本，宣布再调涨，包括 RAV4、Sienna 以及主力车款 Yaris 等五款新车，售价调涨10,000到11,000元，涨幅约2%到7%不等。龙头涨，那其他可能就跟着跟进嘛，反正有人开了第一枪，涨已经好像变成就是正常的趋势了吧。涨价也是可以的，只是可能会比较痛苦啊。全球闹车荒，涨价成唯一解方，加上年底购车旺季即将到来，预估车辆抢购潮也可能一触即发。和泰车表示，除了已经公告的涨价车型，其他国产以及进口车售价也还在协商当中，估计也难以抵挡涨价压力。而供需失衡对豪车龙头宾士来说更加严重，生产高阶车款对公司获利比较大，因此入门车款生产的比重将会明显减少。涨价在这几个月是屡见不鲜，很多品牌其实都已经调涨了，特别是进口的品牌。那国产品牌的话，因为 Toyota 本身是龙头，所以它涨价具有宣示性的意义，几乎所有品牌都面临这样子的问题，那短期内应该都会有调涨的动作。专家指出，部分汽车品牌已经开始下修入门车款产量，未来想要买到便宜汽车恐怕也有难度。三立新闻苏颖宽、李孟山台北报道。